家人们，我到现在才知道，可爱小七仔已经有5个老婆，3个娃了。第一位老婆正正，因为七仔把他老丈人耳朵咬成了钳子，正正就来骂七仔了。他们的儿子叫八仔，小名菜包子，遗传了老爹老妈的完美优点。第2位老婆逃跑新娘猪猪，如果不是奶爸及时喊他，他可能还真跑出去了。他们的儿子叫秦华，小名口罩，正如他的名字一样，嘴巴上像戴了个口罩。第3位老婆蹦迪泳泳，也是金虎的绯闻女友。第4位老婆安安，七仔当时追了她很久。第5位老婆戚明明，他们的孩子叫全运，是个小公主。全运虽然是女孩子，但她是熊猫宝宝中胆子最大的，喝奶最快，爬树最高的小熊猫。七仔的3个孩子都十分可爱且有特点，但是有人说七仔喜当爹了，也不知真假。